来，你看，冷车起步，刹车慢半拍，连续急刹，脚感发软，这些问题大概率都跟制动液有关。凭什么这么说？我拿检测仪当场测给你看，只要数值超过2%，就必须要给车换新的。看到没？含水量超标，水多了沸点就会降低，连续急刹温度一上来，刹车油就会沸腾，管路里形成气阻，这时候呢脚感就会变软发空，甚至直接刹不住。轻则刹车距离变长，重则失去制动力，引发交通事故。想要解决这类问题建议使用压力换油机更换。更换更彻底，不容易进空气。我现在用的是这款博世 EN V6 Pro 制动液。作为主机厂从业者，我看重的是标准。像博世作为奔驰、奥迪等大主机厂的核心配套供应商，它的产品有车规级的质量保证，中德联合研发，符合原厂标准。别犹豫了，最近有需要的家人赶紧上途虎搜博世刹车油，现在还在享必赔保障。途虎这种专业大牌，闭眼入都放心。而且这款制动液是 ISO Class 7目前最高标准等级，基本适用市场上所有车型，性能比原厂加注的巴斯福级别更高，在干湿沸点和运动粘度上都更优异。更高的干湿沸点和极低的低温粘度，让车子制动更耐高温，不易衰退，对于刹车响应也更加灵敏。换完之后试了一下，整个脚感确实更扎实、更线性。对于咱们日常跑山、高速连续制动的工况来说，这款高沸点、低粘度的博世 EN V6 Pro 制动液能让制动系统的反应更迅速 ，ABS 和 ESP 的介入也更跟脚，遇到湿滑路面心里更有底。还有一点让我心水的是它不会腐蚀橡胶件，可以给刹车系统提供持久润滑保护。那最后提醒大家制动液直接关系安全，千万别不换，更不要乱换。那像这款博世 EN V6 Pro 它既有车规级的品控，还有大厂背书，从源头到使用每一步都放心。而且博世这款制动液呢还是铁罐包装，防止吸收水分，不易变质，同时拥有更长的5年质保。最近对制动液有更换需求的，真的可以尝试一下。